新国会的院会委员会运作将在农历年后登场，委员会手握排案权的召委们扮演监督的关键角色。外传蓝营提出司法委员会召委让黄国昌担任，换取民众党团在这一次国会龙头选举中不倒向昆昌配，而现在韩江配如愿当选，后续合作还有普麻。其实不用选，大家都知道结果，蓝的一席，绿的一席。如果两大党哦认为说对于未来整个委员会推动议事，能够支持台湾民众党来当召委的话，我们也都乐观其成。我们不会主动协商。各委员会的委员组成，我们近期内会在党团做内部的意愿调查，而各委员会我们也都会有自己的召委人选。最重要的是正副院长选举，各党团都是独立运作，也因此绝对不存在任何的交换或是条件之说。国民党团否认交换说，因为他们虽然是国会最大党，但实质掌握席次54席，要力抗民进党的51席依旧不容易。就算蓝白合作，绿营只要不跑票，都能在8个委员会中保住一席召委，另外一席则要看蓝白两党怎么商量跟分配。若蓝营让出，等同失去在该委员会的主导权。国民党会跟民众党在很多对国家有正向提升的方面，我们会全面的来合作，而且不预设任何的前提。民众党在最关键的时候，尤锡坤跟韩国瑜谁比较适合担任立法院院长的这个关键的问题上面，他们不想要答这一题。接下来民众党如果持续的用一些假中立的方法，其实都是在保送，或者是都是在间接的支持国民党。民众党团即便握有关键席次，仍是国会少数，未来跟蓝绿之间的互动牵动问政品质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